9月2日凌晨1点，物理神仙姐姐刘亦菲在微博晒出了一组和好友孟佳、红尘聚会的照片，姐妹小聚，俏皮晒自拍，玩得十分开心。日前网上曝光一组刘亦菲早年当歌手时拍 MV 的花絮照，刘亦菲也曾是一位流行乐歌手，她不但会唱中文、英文歌，还曾演唱过日本动画片《飞天小女警 Z》第1期片尾曲，当时的刘亦菲甜美又青涩可爱。刘亦菲那时候才20岁，非常活泼可爱。刘亦菲甜美微笑十分迷人，做起搞怪表情来也是得心应手，感觉萌萌哒。少女时期的刘亦菲和现在比几乎没有太大差别，像洋娃娃一样的可爱，还很有灵气。刘亦菲歌手照，头戴王冠，身穿公主裙，美翻了。回眸一笑，感觉好像遇到初恋一样美好。刘亦菲一直是我们心中的神仙姐姐，自带仙气的她总给人一种不食人间烟火的感觉，其实她小的时候就很仙了，从小就一副不食人间烟火的味道，现在也是。刘亦菲美貌清纯，高挑的身材，鹅蛋型的脸庞，穿起古装来很有气质。由于她从小练习舞蹈，举手投足间颇有几分古典韵味。